姐妹，大家平安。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我自己觉得还蛮有趣的题目，叫做“你累了吗？”你累了，这个大家应该都很熟悉。好，我们来看一下投影片。不是，不是这个投影片。讲到的投影片。好，我今天会分享这个题目啊。其实老实说前一阵子我也一直在祷告我今天可以分享什么。哦，然后其实我后来为什么会分享这个题目的主要原因是，大家记不记得我上次在主日分享的时候，那时候我分享什么主题？很久以前的事情。很难记得，真的记忆力很好。你信主题叫做 We are on fire。We are on fire。然后那时候为什么分享这个主题，主要也是我们那时候要开始三月的一个周六的崇拜。然后其实你看不知不觉已经三个月已经过去了。然后其实三个月过去的过程中，其实最近啊，到最近一两个月，其实慢慢有听到一些同工啊，因为其实大家其实有时候主日服事就已经很忙了，那现在又变成周六有多一个崇拜，所以变成周六又有很多的服事，那原本周礼拜天的服事也还在。哦，那大家当然还有原本的工作跟课业跟生活，哦，所以其实真的大家都会很累，其实是很正常。哦，所以那时候我就看到这一些弟兄姐妹同工的这些状况，哦，然后我就突然不知道为什么想到这句话。那当然这句话大家也很熟嘛。第一页，好，那这个大家也很熟啊，就是大家应该对这个广告非常熟悉。像我昨天我们在写牌子那个问会问题，看到就说你累了吗？宝利达比。哦，其实这个好像他后来出了一系列的广告。哦，然后其实我觉得他这个广告的就是真的都很有创意啊。我觉得他用各种情境，然后模拟每个人累的状况，然后到最后是什么？他就拿起这个，然后宝利达蛮牛。然后喝下去，然后就突然变得非常有精神，然后就变成就开始哦做其他的事。哦，然后其实那时候我看这个，我印象很深刻。然后我记得我有几次我很累的时候，我也买来喝，很奇怪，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喝过啊？其实我喝了，我反而觉得想睡觉。然后我不是说它广告不实啊，可能是对我的关系，可是就是我觉得对，可是无论如何，这个广告对我印象很深刻。哦，所以我今天特别哦，大家如果看周报那个讲到大纲，我有一个你累了吗？后面有一个刮胡，好，哦，我留一个刮胡，因为我就想说，哎，这个广告词是很让人印象深刻的。你累了吗？宝利达蛮牛，哦，所以我就想说，哎，我们今天也可以用一个简单的一句话加深大家的印象，以后大家当你累的时候，你能够自己把神的话记起来。好，那这句话是什么？你累了吗？太1128，哦，你累了吗？太1128，哦，所谓太1128就是我们今天读的，我们一起来念一次，来，烦恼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你们得安息。哦，马太福音11:28，好不好？我今天一开始，我想要邀请大家拿着你们座位前面有没有圣经？哦，有的话拿起来，哦，拿起来，好不好？跟着我拿起来。然后我想要邀请大家站起来。哦，其实有时候礼拜天可能都是周末，然后礼拜六大家都会玩得特别玩，或是看电视看得特别玩。有时候主日反而你是想睡觉，哦，但是每次来到神的面前，你一定要期待听到神的话。哦，我等一下问你累了吗？哦，我们就一起念。哦，嗨，1128，好，你累了吗？嗨，1128。好，今天我的讲道其实不管。你忘记，你所有都忘记没关系，但是你这句话你要记得，你以后累的时候，你把这句话放在心中。马太福音11:28，烦恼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你们得安息。好，我们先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我们感谢赞美你。主啊，我们今天来到你的面前，是你给我们的恩典。主啊，虽然我们现在生命中，主啊，我们可能正面临不同的累。主啊，但是你的话语，你的应许是真实的，你的应许是不会改变的。主啊，我们要相信，也宣告你的话语，你要叫我们得到安息。主啊，孩子也求你来苏醒我们的灵。主啊，让我们今天能够来听你的话。
谢谢你让我们从你的话语，我们自己得到安慰，得到造就，能得到劝勉。谢谢你耶稣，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好，大家请坐。那其实我自己在准备这篇信息的时候，像我礼拜六上班嘛，然后就开车回台北，然后那天也是教，就是也是来教会教问会答复，然后教到也是快九点，然后后来又开始预备这个信息的时候，然后我就边打哈欠，因为其实我觉得我们每个人的生活其实真的都有很累的时候，其实你常常听自己会很累，你也常常听到你身边的人会很累。好，那我觉得我们今天就可以好好来思想，到底什么是累？好，那你到底知不知道自己在累什么？好，那我们来听听看耶稣怎么形容这个累。哦，其实耶稣形容的累，其实就是我们刚刚读到的，就是凡劳苦担重担的人。哦，凡劳苦担重担的人，那他的英文是 All who are weary and heavy laden。好，那其实我从原文还有从一些英文的字典，然后我大概去特别去找这两个字的意思。那我们一个一个来看，我们先来看这个 weary。 其实 weary 就是所谓的劳苦，我觉得圣经我们和合本翻译成劳苦。好，那它其中的第一个定义是因为辛苦的工作紧张或过劳，造成身体上或精神上的疲惫和枯竭。哦，因辛苦的工作紧张过劳而造成身体上或精神上的疲惫和枯竭。那我相信这个大家一定多少都有类似的经历。哦，其实我因为我在新竹工作，其实我有很多朋友在科学园区上班，其实他们8点下班是算非常早下班的。哦，有一些真的都到每天都到10点到11点才下班，然后回家就洗个澡，然后睡觉，隔天又起来上班，又到10点11点。就老实说我真的不太知道这种生活是怎么过的。但其实这个就有点像第一个定义，就是辛苦的工作造成身体上，而且不只是身体上，我相信他们的身体累以外，他们精神一定很累，因为他们根本没有什么可以放松的机会跟时间。那当然包含后面刚刚讲的过劳。那为什么有这么多爆肝的消息？为什么有这么多过劳死的消息？其实就是我们常常不知不觉我们就劳苦了，我们没有注意到自己的状况，所以我们就一直让自己累下去。那再来它有另外一个定义，是因为紧张。因为紧张也会造成你身体上或精神上的疲惫跟枯竭。那其实我也想分享，其实我们3月开始的周六崇拜，其实我们也开始鼓励很多同工，我们开始站在讲台上分享。那所以包含除了智人本来就有站讲台以外，佩莲执事啊，佩璇啊，甚至荣恩、武涵，还有谁？安安，还有很多弟兄姐妹，其实都鼓励他们站上讲台来分享神的话。那老实说，真的，大家每个人站上台第一句话通常都是有点紧张，就跟我第一次站上台上一样。那我觉得真的是，就像后来为什么大家说，其实最近真的觉得很累。其实不只是觉得准备服事很累，我觉得也是当你有一个新的挑战、新的责任、新的压力，主耶稣托付给你的时候，你难免会紧张。你要服事神，你觉得你这个没有经验，然后你觉得你没有办法做。所以当你紧张的时候，你心里面你的身心也很容易觉得疲累。那这也是一个实际的一个状况。那第二个，他累的状况是什么？我们一起来念一次，来。因某事物造成没耐心不满的状态。他这边就讲到因某事物造成没有耐心或不满的状态。我们常常听到累，我们比较是觉得是身体很累，或者说因为什么事情我工作很累。但其实我最近也慢慢听到，其实我身边的朋友，其实他们不只是工作的累，或者是最近学生期末考当然也很累。其实我最近也听到很多，其实是特别是我们周六崇拜，其实都有很多家庭的问题。那包含我们青少年也有一些谈感情的问题。其实我们都有一些问题在我们的当中。那有时候我们因为这些问题，然后我们觉得为什么这个问题一直没有解决，一直觉得为什么一直没有改变，然后你对这个事物或者你对这个状况开始觉得没有耐心，或是你觉得啊你很不满足。那甚至是说举个例子，其实有时候我们
夫妻或者是对啊彼此很好的朋友，我们也会吵架，我们也会吵架。然后有时候可能是其中一方有错，然后常常可能有时候我们都很容易去找一些借口，然后去想要掩盖我们的错。所以那时候在这个字典的定义啊，它有一个例子就是 weary of excuses， 就是说你常常因为别人一直用各种不一样的借口，然后来搪塞你，或者是来敷衍你，然后你就他真正的问题还是没有改善，然后他就觉得这个问题一直没有解决，关系一直没有改善，就觉得很累。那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我们常常会很累的一个原因。好，那我们再来看第二个，所谓 heavy laden。那我们第一个、第二个就一起来念，把它念完好了。来，请。承载着很重的负荷，非常的疲累和忧虑。那当然，第一个是比较字面上的，就是当你承载很重的负荷，当你背了很重的东西要去爬山，你爬久了，当然一定会累。那当然不只是重量，有时候是心里面一些难过的事情，或是你忧虑的事情，一直常常压在心中。其实很常大家讲说，我的心中的石头放下。放下之前就代表你还是这个石头，还是一直压在你的心中嘛。那其实当你的心中一直承受这个很重的这个石头，这个问题的重量的时候，其实你久了你也是会很累。那当然包含就是我们没有睡好，其实讲这些心理的状况，当然还是基本一个，你一定要好好注意你的睡眠，你一定要好好注意你的身体。你的身体如果没有顾好，你怎么样心灵的状况再好，你还是很累。那我们来看，其实就连耶稣他口中最大的先知，这个不知道大家如果往前翻一点，他又特别讲到施洗约翰。那施洗约翰的工作大家大概也知道，其实他就是在耶稣来之前，他来传扬弥赛亚要来到这个世上。我们来翻开马太福音十一章。马太福音十一章第十一节，我们来看看耶稣怎么形容他。我们念十一到十四节。好，我们翻到，请。我实在告诉你们，凡妇人所生的，没有一个兴起来大过施洗约翰的，然而天国里最小的比他还大。从施洗约翰的时候到如今，天国是努力进入的，努力的人就得着了。因为众先知和律法说预言到约翰为止，你们若肯领受，这人就是那应当来的以赛亚。以利亚。所以其实大家可以从这段经文可以很清楚看见，甚至标题这边就讲耶稣称赞施洗约翰。其实在耶稣的眼中，施洗约翰是他非常看重，而且甚至他也很尊敬的一位先知。他甚至称呼他说，凡妇人所生的没有一个兴起来大过施洗约翰，然而天国里最小的比他还大。但是就连耶稣口中这样最大的先知，其实施洗约翰也曾经喊过累。当然他没有口头讲累，但是我们可以来看看施洗约翰的累是什么。我们来看马太福音十一章一到三节，来，我们一起来念，请。耶稣吩咐完了十二个门徒，就离开那里，往各城去传道，教训人。约翰在监里听见基督所做的事，就打发两个门徒去问他说：“那将要来的是你吗？还是我们等候别人呢？”好，大家如果对福音书有印象研究，其实施洗约翰在一开始他就是在旷野来宣讲天国近了，你们要悔改。那甚至当时很多人都来受他的洗，甚至耶稣他出来传道之前，他也来受施洗约翰的洗。所以其实施洗约翰在当时是非常除了耶稣以外大家都公认而且很尊重的先知。那当时后来施洗约翰因为他反对洗礼王的一个事件，然后他就被关在监里面，关到监牢里面。那我们不清楚他实际关在里面被关了多久，但是其实你就可以从这段经文可以看到说，当他被关在监牢里的时候，他听见基督所做的事，他就打发两个门徒去
问他说，那将要来的是你吗？还是我们等候别人呢？那我不知道大家可不可以去体会一下这句话，约翰问这句话的心情。其实对于使徒约翰来讲，他最重要一生的使命就是宣讲弥赛亚要来了，弥赛亚要来了。那结果他到他服侍的后期，他被关在监狱里面，然后他就觉得，奇怪，他所宣讲的弥赛亚到底来了没？说，因为他听过耶稣，但是他不知道这个耶稣是不是就是弥赛亚，所以他在监牢里，他也没有办法服侍了，他只能够在那边可能胡思乱想，所以他可能在那个状况，我从这几句话来看起来，其实我感觉出来，他心里面也开始有点犹豫了，而且从这几句话，我觉得感受得到的是，当他开始对自己的使命，神托付给他的使命说弥赛亚要来，那到底有没有来？所以其实我后来发现，其实有一种累是用再多的时间睡觉都没有办法消除的累。有一种累是再多的时间睡觉都没办法消除的累。其实我相信大家可能或多或少也都有这个体会了。那特别我不知道大家通常礼拜天，就是做完礼拜回去，特别是晚上，心情会不会特别不好？通常我认识很多人心情都会特别不好，知道为什么吗？因为隔天要上班。因为我听到很多朋友都说啊，好痛苦，我明天就要上班了。那他或许他们还是很可以早点睡啊，礼拜天他也可以早早睡就起床。可是当他想到啊，隔天就要上班了，你是睡再久，当你对这个工作你没有热忱，或是你觉得啊，我就不想要去做，我觉得这个心里面的累是你睡再多时间的觉都没有办法填满。我想可以想象，因为使徒约翰他在监牢里其实有很多时间可以休息，我相信他的累绝对不是身体的累，当然在那个环境里面真的是很辛苦，但是我觉得有时候对我们每个人来讲，最辛苦的那个累是我们心里面期盼的事情没有达到，我们心里面想要的事情没有得到满足，或者是我觉得我们神托付给我们的事情，我觉得我们没有办法去完成，那这也很实际讲到我们现在周六崇拜，其实我们也是在开始的期间，所以那我们加上现在周六崇拜，通常我们都是也是操练，我们都是用整个乐团，所以不只是主理钢琴或者是鼓，甚至还有吉他跟贝斯，那当然还有音控，然后还有招待，所以几乎所有的同工每个大概都认领一个，那都是这样排来排去，其实大家真的很辛苦。那有时候当然现在开始来的新朋友还不多，所以当一开始我们通常4点聚会，你就可以看到台下几乎是空无一人，几乎同工就是站在台上，然后我们就是一直往窗外看，然后看有谁会走进来。我觉得有时候老实说了，我不知道大家同工心情怎么样，但老实说有时候真的在这个时间点，有时候真的心里面会累，会觉得说我们大家这么努力，那么辛苦的整个在练，然后我们一起来服侍，那神啊，为什么还没有人进来？我觉得有时候包含我们教会一样，我们要教会求复兴，我们教会求得救的人数要继续求神加给我们，有时候我们没有看到一些改变，没有看到一些明显的果效的时候，我觉得有些实际真的在付出的同工，其实心里面是确实是会累的。那我觉得这些都是很实际的情形。那我们就来想想看，耶稣针对这样子的累，我们这样的状况，他给我们什么样的解药？那我这边第一个标题我取耶稣泡的咖啡，因为我自己很喜欢喝咖啡，我很累的时候很喜欢喝咖啡。那我相信在座会有很多人也很喜欢，因为我们每次爱餐完，我们都在楼下喝。那我觉得对我而言呐、咖啡不只是它有咖啡因可以醒脑，其实我觉得有时候喝咖啡是大家像我们有时候爱餐，大家一起聚在一起，一起喝咖啡，一起分享我们的近况跟困难的时候，我觉得那个累不知不觉就会被排解掉。那我们来看耶稣泡的咖啡，我们这三个我们一起来念，来，请。到这里来，我就使你们安息。我心里柔和谦卑，你们当负我的轭，学我的样式，这样你们心里。
请你就地得享安息，因为我的轭是容易的，我的担子是轻省的。好，那我要同时把三个耶稣讲的重点标出来。第一个，到我这里来，到我这里来。第二个，你们当负我的轭，学我的样式。第三个，他要特别有形容主的轭是容易的，主的担子是轻省的。好，那我那时候在看这段讯息，不知道为什么耶稣要讲这句话，然后我就去看他的一些前后文。那我想要邀请大家先看一下马太福音第十章，我们往前翻，马太福音第十章第七节到第十节其实有时候我们在看圣经的时候，我们如果去了解当时的文化背景，或者是当时为什么耶稣要讲这些话的原因，我觉得能够帮助我们更加体会耶稣所说的话的内容。好，那我们来看到，其实耶稣讲这段话之前其实在第十章很清楚，大家可以看到是耶稣开始要差遣十二使徒那其实你在其他的路加福音，其实你可以看到不只是差十二使徒，他还差了七十个门徒一起出去传福音。那神鼓励他们，你们要出去医治病人，你们要去赶鬼那他这边第一个，耶稣就对门徒有一些吩咐。那我们从第七节来念到第十节，来请随走随传说天国近了，医治病人，这段话我不知道有什么感受。当耶稣要差遣使徒跟门徒要出去传道的时候，他第一个就讲到说，腰带里不要带金银铜钱，行路你也不要带口袋，不要带两件褂子，甚至你不要带鞋，不要带拐杖，因为工人得饮食是应当的。那其实我看这段话我也特别有感受。那因为大家也知道我下礼拜要考神学院嘛，所以其实未来也是就是要走这个服事的道路。那其实我在跟我的同事分享我的这个决定的时候，其实几乎所有人都说，你确定吗？你有搞清楚吗？对啊，就是他们会觉得说，现在工作不是也很好吗？那你就是其实老实说，我第一次跟我爸妈讲的时候，其实他们第一句话也是说，你现在边工作有稳定的工作，然后也能够在公司服侍神，然后周末能够在教会服侍神，不是也很好吗？那其实那时候他们一开始是这样，也是这样讲。那我觉得这个一定是难免会担心啊，毕竟以后走这条路，当然念书三年，甚至读灵神可能要读四年的状况，可能没什么收入。那未来经济上的确是一个很大的考验。那再加上我的同事每次一听到说，哈，你今年不是要也是刚生小孩吗？啊，小孩是最花钱的时候，你怎么现在还要做这种转换？你要不要考虑等你小孩长大了再去念神学院就好？对啊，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我后来想想也是觉得很正常嘛。其实我们都会考量到这种经济的现实面。但是其实我看到这个我就更不敢讲什么话。其实耶稣那时候吩咐，我觉得更严苛，就你们去不要带金银铜钱，就是什么钱都不要带。你们之后，你们无论进后面讲到，你们无论进哪一城哪一村，你们要打听哪里是好人，你们就住在他家。其实我觉得很难想象，像我一直都很佩服宣教士。其实我们老实说，虽然我的负担目前比较是牧会，那我就觉得其实真的是在这边牧会至少还是一个稳定的一个环境跟状况。但是宣教士，你不知道你到神要带你去哪一个国家，你会遇到什么危险，然后你随时可能被关起来，你都不知道，真的。所以我觉得我那时候看到这段话，我就觉得其实真的耶稣的要求真的是很不简单。那我们再来看十七到十九节，十七节到十九节，这边他耶稣讲到说，你们要防备人因为他们要把你们交给公会，也要在会堂里鞭打你们，并且你们要为我的缘故被送到
诸侯君王面前，对他们和外邦人做见证。好，那大家可以从这两节经节，他有看到说，其实耶稣很明白，在差他们之前，他就跟他们讲，你们出去，哦，你们要防备人，哦，因为他们会把你们交到公会，甚至他们很有可能在会堂鞭打你们，哦，甚至你们要为耶稣的缘故被送到诸侯君王的面前。哦，那我觉得看到这个也是觉得真的是很难的事情。我觉得在台湾虽然基督徒的比例不高，但是其实我们的信仰是非常的自由的。我们在教会聚会，我们出去外面传福音，我们不会因为这样被关到哪一个地方，然后被政府官员审问，其实是不会的。哦，但是其实可以看到初代门徒耶稣在对他们的教导，其实也是对我们的教导，其实是非常不容易的。那最后我们来看37到39，往后翻译。好，我们一起来念，来，请。爱父母过于爱我的，不配做我的门徒。爱儿女过于爱我的，不配做我的门徒。不配背着他的十字架跟从我的，也不配做我的门徒。得着生命的，将要失丧生命；为我失丧生命的，将要得着生命。哦，那这边耶稣又更进一步讲，我觉得这又更难。哦，他讲到说，爱父母过于爱我的，不配做我的门徒；爱儿女过于爱我的，不配做我的门徒；不背着他的十字架跟从我的，也不配做我的门徒。那得着生命的将要失丧生命，为耶稣失丧生命的将要得着生命。哦，那我相信在座的很多其实都是当爸妈的，那也有很多我们是当儿女的。那其实我的孩子虽然还没出生，但是其实我从我身边像我大哥和我的亲朋好友，其实我都可以看到，甚至我的同事，可能我有一些女生的同事本来一直在喊他们不想生小孩，可是后来诶怀孕了，小孩生出来了，然后变成反而他们离不开他们的小孩，他们就变成每次看到他就很疼爱，然后每次看到他或者是一离开他，他就很想要回去看看他的小孩，那甚至他已经在想我下一胎什么时候要生。哦，然后我觉得其实爱儿女，哦，是本来我们一定会有的反应，哦，但是耶稣的要求，哦，是说爱父母过于爱我的，不配做我的门徒；爱儿女过于爱我的，不配做我的门徒；哦，甚至不背着他的十字架跟从我的，也不配做我的门徒。那其实大家看周报其实一直都有看到我们今年的年度主题，哦，除了传道师母之前常分享的健康教会，另外还有门徒生命。哦，其实我觉得为什么大家最近会累，其实我们就是开始在操练这个门徒的生命。哦，那其实耶稣就说他的要求是爱父母过于爱我的，不配做我的门徒，意思是说我们要爱耶稣过于爱我们的父母，我们要爱耶稣过于爱我们的儿女，那我们也要因为爱耶稣能够背起我们的十字架来跟随他。那这个背起十字架就是背上你觉得最羞辱的东西，你觉得最痛苦的东西，你要来跟随耶稣。哦，所以我觉得这真的是很不容易的。所以当我看到耶稣这边讲了很多对门徒的吩咐，然后后面才讲到说，就是烦劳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你得安息，而且他说你要负我的轭，学我的样式。那最后还讲说，因为我的轭是容易的，我的担子是轻省。然后那时候其实我从前面来看，我就老实说，我心里面真的就觉得，主耶稣，你有没有在开玩笑？就是你这个担子是轻省的吗？你这个轭是容易的吗？我觉得我看前面几个，每一个我都觉得很难，一个比一个还难。对，我觉得耶稣你是不会说谎的神啊，你是真理的神，为什么你要讲这种话？明明这个轭很难背负，明明这个担子是很重的。哦，所以那时候我自己心里面就想一句话，耶稣老大，你泡的咖啡也太苦了。哦，当然耶稣这个是他给我们洗脑的一句话，哦，但是真的我们了解耶稣讲这句话背后的用意，其实这个咖啡你要喝下去嘛，其实是很苦的。所以为什么耶稣在客西马尼园说这是苦杯？哦，他求天父说，如果可以把这苦杯撤去，但是要顺服你的意思，不是照我的意思。哦，所以其实我们就可以进一步来思想
耶稣为什么说这句话，我们可以从一些当时的一些背景，我们特别来思想到底耶稣说不累的秘诀到底在哪里。那当然再统整一下，就是到耶稣那里去，负他的轭，学他的样式。那请我们来一起来看一下轭，这个轭是什么，因为可能我们现在的社会跟文化比较不知道轭是什么，我就上网找一下，那我还清楚哦。其实这个轭是当时犹太民族他们在农村在耕田的时候，他们会用这个器具哦，这个器具叫做轭。那怎么用呢？哦，其实他就是把这个轭哦夹在两头牛的身上，然后当然夹在两头牛身上，那牛可能就带着一些稻草，或者是他要去耕田哦，或者是他要去做一些他主人要他做的事情。那我那时候看到这个，我就觉得还蛮特别的，而且我就查了一些背景。其实当时为什么农村他要用这个器具呢？因为他就有说，当一些已经会耕田或是会农作的一些牛，老牛，所谓他们的老牛，都很熟悉一些事情要怎么做的。但是当有一些新的牛要进来，而且要开始也做这些工作的时候，其实他们会不太知道要怎么去训练这个新的牛，一开始不太知道怎么训练它。所以他们用的方式其实就是用这种，就是用个轭，那这个轭是有两个头的，然后就夹在两个牛的头上，然后它的用意就是让这个老牛带着这个新加入的牛带着一起走，带着一起走，意思就是说老牛不管，因为老牛已经很熟悉怎么耕田了，所以老牛它走到哪里，新的牛就跟着他到哪里，老牛怎么耕田怎么做事，这个新的牛就是跟着他一起做事。然后其实我觉得耶稣他一直都是用很生活化的例子在教一些道理，所以当时耶稣在讲这个负我的轭的时候，其实他就是用这样子的一个实际的状况来提醒我，你们要负我的轭。他的意思是耶稣要你，当你愿意负你轭的时候，其实我是跟你同负一轭，我们是要一起去面对我托付给你的事工。我觉得主耶稣他在给我们一些挑战，给我们一些托付的时候，他不是说好你们去吧，你们去吧，就是祝福你平安，他不会这样说，而是他跟你一起负轭，他要跟着你一起走。而且当你就像我们每个人，我们第一次要站上讲台，我们真的不知道怎么做，但是耶稣的教导是我会跟着你做。好像其实我这次也在准备的时候，当然难免也会所谓的累，难免也会有压力，但是就跟我太太分享过程中，其实她就一直也是鼓励我说，其实我们来到神面前，我们不管是在台上讲到的或者在坐在台下听到的，其实我们都是来看神的话语。不是你们来教会，我们每个人来到教会，我们不是说来看这个讲员讲得好不好，我们不是来看这个讲员讲的内容怎么样，而是我们都要有一颗渴慕的心，我们要来就是要听耶稣的话是什么，听耶稣他是要我们怎么做，听耶稣他是要怎么带着我们一起同负一轭去面对他托付给我们的使命。所以当我后来看到这个，其实我就比较清楚知道为什么耶稣这样讲，而且耶稣的应许是什么，就是这样你们的心里就必得享安息。你们的心里就必得享安息，那英文是 You will find rest for your souls。 那耶稣特别有强调，其实我觉得他耶稣也强调说，他知道你会累，但是如果你跟着我同负一轭，跟着我学我的样式，你们的心灵会得享安息。这是主给我们的应许，心灵一定会得享安息。那我就分享一下，我觉得对我来讲真的是当心灵得享安息的时候，你身体再累其实你都不太会喊累。这个是我觉得是我自己经历，而且我听到很多爱主的仆人，其实看着他们的榜样，心灵当你心里的释放的时候，你的身体再累，或者是你就算你知道那个困难还在，就算你还是没有满足，但是你不会喊累。那我就分享一个例子，大家知道我们上礼拜我们去发单张，就是发管宣队的单张，那时候我们就分组嘛，那当然主日学的小朋友都很兴奋的说我要去我要去，其实我们大家其实都很累的，本来想
就我们要发传单，我们不会这么兴奋说我要去发，我要去发。但是哎，主日学学生他们很兴奋的要一起来发，所以当时我们就分路线，分了五组，然后也分就是把小朋友跟了几个大人，然后那时候就是雅西跟那个易如，好、哦、苏联的小女儿，好、哦、雅西跟易如就跟着我，然后我们三个就一人一碟带出去。然后就是他们就很兴奋，然后就一直往前跑，然后我还要说这边先不要发，因为别人发过了，然后叫他们等一下，然后我就要牵着他们，然后我也没办法牵嘛，因为我拿着传单，那他们也拿着，所以我只好护着他们。其实真的觉得蛮恩典的，还好没出事。对，那后来我们就去军药以前那一区，哦，在发传单，然后每次有一个信箱的时候，他们两个就冲上去抢着发，然后都还要，然后因为易如的动作都比较快，然后所以我都，然后雅西稍微慢一点，他就说哈，我都发不到这样，然后后来我都还要分配说左边雅西发，右边易如发，哦，然后就是他们就很开心的去发，哦，然后因为可能是因为他们很想发吧，所以他们就拿了三，就两大碟，然后也拿不太动，然后有时候拿一拿，走路不小心就又。就是散落在地上，然后我们就三个一起在路上见，然后就因为三大碟，所以也发很久。后来我们蛮晚回来的，然后我们发到最后到那个银桥国小的时候，然后哎，那边应该是银桥国中，好，国小，发到那边我们大概快发完了。然后后来就是雅西突然讲了一句话，哎，那时候就给了我一个提醒跟震撼，然后他就很兴奋的说。好累哦，而且是很开心的说好累哦，但是帮上帝爸爸好开心哦，就是他，因为他就一直跑，然后发完的时候终于发完了，然后好累哦，我们跑好远哦，但是我帮爸天父爸爸帮忙，我好开心哦。然后那时候其实我听到这句话，我还蛮感动的，就是有时候我们做神的事工，其实真的会累。但是真的，为什么像耶稣在讲这句话前，神的道像通达人，有时候要隐藏起来，像孩童要显露出来。其实有时候你从孩童的身上，你可以看见神的法则跟我们要学习的地方。所以从他生命中，其实他那句话，或许他现在对这个可能没什么感觉，可是他当下的这句话，跟他笑着喊泪的状况。那一幕真的很深的印在我的脑海，他真的是心灵的安息。当他心里很开心，很知道自己在帮天父爸爸，他虽然可能身体有累，可能他身体没有累了，可能他就嘴巴很累，但是他就是不会累。然后我也分享一下，其实我们在公营院这个礼拜有发生一件我觉得很感恩的事情。这个礼拜一，也就是6月4号，我们公营院有一个受洗的典礼。那其实公营院其实也是在职场。我们做有很多不同的团契，因为公营院是很大的单位，有大概5-6千人，所以有很多的不同，像量测中心，我们就有自己的办公室团契，很多地方也都有。那其实我们大部分能办的活动的福音活动时间也只有中午，因为下班大家就回家了。那但是中午的时间，老实说，上班人都知道，其实有时候稍微午休一下，眯个10分钟，其实是还蛮有差的。哦，但是因为我们别无选择，我们只有中午能够办，哦，所以有时候我们就是常常也是在中午办一些福音的演讲，哦，邀请一些基督徒的职场的见证人来到我们当中分享，或是邀请牧师，哦，然后其实哎很感恩，就是长久的这样子耕耘的过程中，到最后这个礼拜一有两位决志信主的弟兄跟姐妹，哦，他们愿意在众人的见证下面受洗。那因为这阵子一直有一位职场那个教会的牧师在我们当中配搭，哦，所以他就来我们当中施洗，哦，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画面，其实就是这个在我们的办公室，这个我们办公室，然后其实通常我们在办公室都是开会，然后有时候在办公室还就是边开会边吵架也是会，但是我没有想到，哎，既然有一天我们能够在这样的会议室，在这样的办公室，我们能够有洗礼的典礼。然后其实那天的这个画面啊，其实让我很感动。那感动的原因是什么？其实老实说，真的在职场服事真的是也是很不容易，因为包含大家工作都很忙，那大家都还要额外花时间去规划这些聚会，那还要
你就是不能午睡嘛，也就是要牺牲你的午睡时间。那你也要想办法鼓励你的福音，就是慕道朋友啊，今天先不要睡啦，今天有很重要的活动来参加啊。有时候常常被拒绝啊，也是很习惯。那但是很常，像我就印象很深刻，有时候我们周三固定聚会的时候，时间到了。就我自己一个人坐在那里，今天有谁？不过没关系，耶稣跟我在一起，反正我就读经。哎，可是有时候就一个人啊，有时候也是十几个人也有。那我们就神托付我们要在职场继续传福音。哎，没想到既然在职场，我们也能够看见在教会的受洗典礼。那我觉得我也祷告，不只是这两位，不只是这两位弟兄姐妹，我也祷告，我们不只是在教会。传福音受洗，我们在职场，我们直接影响我们身边的人，直接要传福音给他们，他们需要福音。所以真的，虽然你在职场服侍很累，在教会服侍累，但是当你知道你的使命，当你按着耶稣的话语去走的时候，特别这边我讲到，当你看见灵魂得救，当你自己或者是你看见别人经历神的大能，其实你身体的累真的感受不到。其实当天我在受洗典礼，其实我真的也是很感动，甚至流眼泪。其实我真的看到很多同工都好辛苦，但是我看到当天受洗大典那个喜乐的灵，大家的那个喜乐是非常非常满足的。虽然他们一定很累，但是心里的满足是远远的会让你忘记身体的累。所以最后我要问大家，你还累吗？你还累吗？我鼓励大家，我们今天不是只是来听一些话语，我们要真实的把神的原则我们请出来。我们一起来念这两段话。我们先念耶利米书6:16，请。耶和华如此说：你们当站在路上查看，访问步道，那是善道，便行在其间，这样你们心里必得安息。他们却说我们不行在其间。那我会找到这段经文，也是当时我在预备今天信息，耶稣说你们心里就必想安息。然后我就看英文圣经，其实它的字体是不一样。那后来我才发现，其实耶稣是引用这个耶利米书6:16，这边讲到说，耶和华如此说，你们当站在路上查看，访问古道，那是善道，便行在其间，这样你们的心里必得安息。那什么叫访问古道？其实从原文来看，其实他是要提醒他们，你们要去查看，就是以色列当时一开始那些合神心意的王，他们怎么样按神的心意来治理国家，来治理神的百姓。所以因为耶利米当时他的环境，其实他那些的王其实都是很不合心意的，所以他就说你们要访问古道，你们要去查看，就是以前的王是怎么按神心意的来带领他的百姓，那你就要行在其间。但是后面就说他们却说我们不行在其间。那我们再来念第二句，主耶和华以色列的圣者如此说，你们得救在乎归回安息，你们得力在乎平静安稳，你们竟自不肯。那其实也蛮感恩，今天在敬拜的过程中，刚好佩莲执事他今天带的一些歌真的都很符合我今天想要分享的信息，其实也没有串通好，所以是圣灵的带领。我觉得今天唱到那首歌，他也是讲到你们得救在乎归回安息，你们得力在乎平静安稳。我相信这句话大家都应该都有听过，也蛮喜欢也蛮熟的。但是其实我们常常比较没有看到是最后那一句，是说你们竟自不肯，你们竟自不肯。也像刚刚前面说，他们却说我们不行在其间。那我是说真的，其实老实说，非主的恶，按主的样式去做门徒，真的是不容易的。大家记不记得上礼拜传道跟我们分享要怎么去处理冲突？对啊，其实处理冲突真的不是，如果按着我们自己的法则，我们是绝对是用我们一般的方法去做。可是传道上次又分享，神的法则是，就算人家得罪你，就算人家得罪你哦，明明一般是你要等人来道歉，但是神的法则是，你们要去，
你们要当面指出人的过错，那你要跟他和好，那这样你就得了这位弟兄。那我觉得其实老实说啦，有时候神的法则对我们来讲都是很矛盾的，都是很难想象，然后都是非常困难的。那有时候你真的觉得，主啊，你虽然说我们必得安息，但是这个恶真的好重，这个恶真的很难担，然后这些服事这些工作真的很辛苦。但是我觉得真的是鼓励大家，也鼓励我自己，还有弟兄姐妹，用这句话我们一起来念，我们务必竭力进入那安息。这是希伯来书四章十一节，这边特别讲到我们务必竭力进入那安息。我觉得这句话本身好像也有点矛盾，安息好像就是你就休息，对不对？好像什么事就不做，好好休息就好，我不要服侍了，我休息一段时间，我先不要做了，或者是啊，这个事我不管了。但耶稣就是神的话说什么？我们务必竭力进入那安息，竭力进入。那我相信神的法则真的是特别的，那就要看我们愿不愿意用信心去领受，有没有用信心去顺服神的话。就是我们虽然知道神要我们做门徒累，神托付给我们使命会累，但是当我们跟主同父一轭，神就帮助我们进入那个安息，好不好？最后我有一段影片我想要放给大家看，我们用这个影片来一起来回应。或许这个影片大家都看，有些人看过，但是我觉得是一个很棒很值得大家一起思想。好，我们一起来看。
师，大概好多年前在看这段影片的时候，其实我还蛮感动的。其实我觉得我们每个人服侍的过程中，或是我们每个人生命过程中，其实也常常是这样，神给我们一些托付，然后可能我们做到中间，当有风甚至下雪，当我们真的是抓不住神给我们的使命跟托付的时候，然后我们也觉得很孤单，自己一个人。但是从这个影片真的是鼓励大家，不要忘记耶稣永远在那边陪着你，而且耶稣永远等着要拥抱你。那你真的鼓励大家，神的路要做主的门徒确实不容易。为什么我们要常常鼓励要写读圣经，还有教会在就是推抄写圣经的计划？如果你靠着自己的能力要做主的门徒，一定会累。如果你没有好好的认识耶稣的样式是什么，没有认识耶稣的法则、神的原则是什么，心里面是真的没有办法得到安息的。所以鼓励大家，当你很累的时候，心里面你不知道怎么服侍的时候，你要去看耶稣服侍的榜样。当你觉得你很痛苦、被误会的时候，或是别人背叛你的时候，你要去想耶稣怎么样被背叛、被钉在十字架上的痛苦。好吧，我们一起起立，我们要用一首歌，我们来做回应。这是我们刚刚和平小组献诗的《我心紧紧跟随你》。好吧，我们一起用这首歌，我们向神来回应。虽然我们软弱疲乏，但是我们的心，我们要紧紧的跟随耶稣，也求神恢复我们身心灵的疲累。我们一起唱。每当我软弱疲乏，神今天透过这几节圣经，或是透过哪一句话，或是透过这首诗歌，给你什么提醒，给你什么安慰，我们都来到神的面前来回应他。我们都向主说，主啊，我们知道做门徒很难，主啊，我们知道做门徒也会累，主啊，但是你的应许是真实的。主啊，我们相信你要使我们得安息。好吧，我们每个人开口祷告。
把你自己觉得很累的地方向神说，向耶稣说，你也求主的能力，他的爱来充满你，使你的心真实的得安息。我们一起开口祷告。主啊，感谢赞美你，主啊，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主啊，向你求你来带领，你自己来做工，主啊，我们没有办法做什么，主啊，求你来做，主啊，我们需要，主啊，求主，主啊，求你带领我们，主啊，求你抒情的音，主啊，我们疲累，我们难过的时候，主啊，求你帮助我们，主啊，让我们负你的轭，学你的样式，主啊，让我们的心得着安息。谢谢你，赞美你，主啊，我要紧紧的跟随你，主啊，我要紧紧的追随你，主啊，我要安静，我要知道你是谁。赞美你，主啊，我们谢谢你今天早上对我们说话。主啊，我们每个人，主啊，我们都是劳苦担重担的人。主啊，我们每个人的生命，我们目前正在面对，都有很多让我们劳苦的事情，让我们担重担，让我们喘不过气的事情，主啊，让我们灰心的事情。主啊，或许我们为了很多事情，我们祷告了很久，我们没有看见一些改变。主啊，或许我们服事很累，有时候也会灰心。主啊，但是求你圣灵来帮助我们，让我们真的每次累的时候，我们想起太一一二八，马太福音十一章二十八节，你说，主啊，凡劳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到你那边去，你要使我们得到安息。主啊，帮助我们更看重你的话语，帮助我们更加勇敢的背起你要我们背起的那个十字架。我们要相信你要跟我们同负一轭，只要我们跟着你，我们就轻省，只要我们跟着你，这个担子就容易。只要帮助我们不要像啊，抓你的话说，只要我们尽志不肯，只要我们不肯进入这个安息，我们不肯背起这个轭，只要你帮助我们用信心来领受。好，谢谢你赐下你喜乐跟安息在我们的生命当中，让我们今天回到我们的家，回到我们的工作岗位，让我们不是在叹息说明天又要上班，让我们能够喜乐的说，主啊，你告诉我怎么做，我要怎么我就怎么做，主啊，我就要做在职场，在我的学校，我要做你的门徒。谢谢你耶稣，可以祝福古亭圣教会，你也将更多的同工兴起在我们当中。谢谢你耶稣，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好，大家请坐。